今年的风王画家沙台风正逐渐在接近台湾当中，而且呢，这个风王真的是非常的可怕，因为现在距离台湾啊还有320公里，但是已经为台湾，尤其兰屿这边哦，刮起了7.4米的浪高哦，而且最大阵风在兰屿啊就已经呢出现了13级的强阵风。我们首先呢透过这个最新一报的警报区域图，那我们来看。 现在呢，画家沙台风距离台湾就在呢台湾差不多呢南东方，将近320公里，它的暴风圈非常的大，你可以看到这么大，7级暴风半径320公里。以现在它的中心位置，那您可以看到在整个暴风圈的部分。 其实，在11点钟已经接触到恒春半岛的陆地，而且现在兰屿就在暴风圈当中。我们必须说了，整个这个画家沙台风接下来从巴士海峡通过，而且路径又比原先预期的稍稍的往南偏一点点。那么因此呢，在台湾是整个呢从国境之南这样掠过台湾而已，真的可以说是天佑台湾。相较于台湾吕宋岛呢所受到的冲击，还有呢这个威胁的严重程度要比台湾多很多。以现在来看的话，海上呢风浪是越来越强了。我们刚刚说了，兰屿已经出现了7.4米的浪高，台东这边也已经有6米了。至于呢恒春半岛，也就是暴风圈刚触入的恒春这边，也侦测到4.9米哦。就连北部地区基隆北海岸沿海这边呢，浪高也都有2到3米了。除了浪之外呢，我们可以看到风的部分，现在除了呢兰屿出现到13级之外，那么包括了屏东啊，还有呢在这个合欢山，现在也都已经有11级喽。当然，随着台风越来越靠近的时候，风跟浪还有雨也都会越来越强。现在路上警报呢，包括了台东、恒春半岛以及高屏地区。那整个海面上，麻烦大家无论如何，在今天到明天一定要特别小心。那另外，我们从雷达风场图也要来告诉您了，您可以看到台风一直逐渐在接近当中，台风也非常的深邃，而且非常的大。现在外围环流越来一波又一波的袭击台湾，而且呢，在这个暴风圈触入之后，接下来整个东半部的雨跟风也会明显的转强。以现在的时雨量来看的话，我们可以看到，目前呢，光是在这个花莲凤梨这边呢，时雨量就有32毫米。另外，新北的坪林这边也有16毫米，包括了桃园复兴这个山区这边，目前都有将近11到16毫米这样的一个时雨量。所以我们要特别提醒，在整个山区的部分，还有东半部的部分以及北部这个雨的情况，当然随着下半天都会明显的转强的。那另外，透过影响的时程，我们要提醒大家，白天这一段时间都是画家沙台风在接近台湾的过程，降雨的情况，东西天气是完全大不同的。我们可以看到呢，风雨最强，当然就东半部跟恒春半岛，越晚风雨越强。那北基的话呢，是风比较强，雨的话是一阵一阵的这种强阵雨。那另外呢，中南部因为有中央山脉的屏障，所以从桃园一直到台南这边，反而天气还不错，甚至呢要注意，不排除会有沉降性的高温。今天的高温预测的部分，从这个桃园一直到台南的话，甚至在中部地区都上看35，也不排除会有37度的高温。当然，台风影响最明显，风雨最强，就是今天晚上到明天的上半天。我们可以看到，要特别提醒的就是东半部地区，尤其呢像是花莲、台东部分，还有就是呢在山区的部分，尤其像是呢台东的山区以及屏东的山区都要特别注意，不排除会有呢大豪雨这样的一个雨量，其他地方也都有豪雨等级。那另外呢，像是呢花东跟恒春半岛这边，风呢在今天晚上到明天的上半天会达到最强。北基来说呢，最强的时间点也会从今天晚上开始，一直到明天，整个都是风强，而且呢间歇性的
大雨。另外，在南高屏的部分，从今天晚上到明天，风跟雨从明天开始也会明显的转强。这一次在风的部分，我们要特别提醒大家注意，因为虽然呢画家沙台风它是从呢国境之南掠过去而已，但是因为它的结构，它的范围非常的大，结构非常的扎实，又是今年的风王超级强烈台风，因此呢，在一南一北，我们要特别强调这个风的部分都会是这一次的强风区，尤其呢，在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，整个东南部地区的最大阵风不排除会来到11到13级。另外，恒春半岛的部分都是呢风最强的部分，因为它是最靠近中心，而且涵盖在暴风圈范围之内。北部这边的话呢，都会预测会有8到9级的强阵风。那南部地区的风什么时候才会强？预计要台风呢过了恒春半岛，那逐渐在明天要远离的过程当中，那南部地区的风才会强，预计也是会有8到10级左右，甚至呢在整个离岛还有呢高山、中央山脉棱线的部分都要小心，最大阵风都不排除会有10到11级左右，所以也提醒观众朋友千万不要掉以轻心了。海浪波涛汹涌，一阵一阵拍打到岸边，画家沙台风步步逼近，南部首当其冲，恒春半岛进入警戒状态。因为可能出现6米以上巨浪，垦丁著名景点船帆石周遭，海巡人员不断巡逻，看到民众靠近，立刻上前劝离。环岛的场勘，那我们昨天出门还没有这种台风的这个这么靠近的这样的讯息。那我们当然看现在这样子的状况不好哈，我们当然马上要改变行程，我们就往回走，往回走，安全第一。天气一下雨，一下又放晴，相当不稳定。可以欣赏垦丁海岸风情的龙盘公园，一早还是有游客，但受到外围环流影响，气象署预报会刮起6到8级强风，风势强劲，成人站都站不稳。这个记者要站稳都是相当的困难，而且呢，现在我要紧抓帽檐，否则呢帽子就会马上飞掉。民宿业者更不敢大意，尤其开在海岸边所谓的海景第一排，更要防止海水倒灌。多年来的开业经验，早有一套因应强台的 SOP。我们不仅有沙包，我们还有防水闸门，那必须在做第2道的一个防护这样子。那甚至万一水有进到地下室的时候呢，其实我们地下室还有4部抽水马达。然后做第3道的一个防护。民宿外的盆栽陆续搬到室内，至于大门口大片玻璃也不怕，还有铁门做防护。面对接下来强风豪雨，做好万全准备。东新闻蔡双全、林嘉义在屏东报道。在强劲风势的吹拂下，卷起高约5、6公尺大浪，宛如怪兽般朝岸上袭来。无视防波堤及护栏，携带漂流木冲向马路，掀起大片浪花。金楼渔港内可以看到海浪已经越过水泥墙，海水沿着墙面倾泻而下。港口内船只都已经绑绳固定，但还是有渔民实在太担心，趁着风雨还不大，再次检查。不止这里，风浪惊人，像是在台东这边，雨一阵一阵的，风感受上面是比较明显一些。像是我们来到岸边，最高是测到了8到9级的强阵风，也因此让海面这边相当的不稳定。台东海滨公园现场卷起长浪，一次次逼近岸边，却还有老翁骑车来观浪。海巡人员见状，马上上前劝离。被认为是风王的华沙加台风持续逼近，还有民众来到台东屏东的交界处塔瓦西，感受强烈风势。这边风好强哦，塔瓦西，现在海水倒灌，摩托车都被吹倒。男子直呼这风大到自己也差一点被吹倒。另外还有在地居民也趁着台风抵达前赶紧备战。我们看到的呢，就是呢把释迦树跟铁条绑在一起，所以当强风来袭的时候呢，它就不容易晃，不容易晃动，也就代表不容易折断，导致它这卖相就不好，就整个都黑掉。跟这2个来比，那色泽的就差很多了，会很担心，因为上一个台风大概影响到70%以上。不止果农抓紧时间防台，池上知名打卡景点金城武树也担心受到损伤，一早乡公所人员就进行固定作业，好几人合力要帮助金城武树一起抵御风王来袭。毕竟华加沙台风来势汹汹，不止风大，也将携带雨弹，防台作业不容轻忽。
东城510王伟成、缪梦杰、吴才贤、迪亚进台东报道。